大家好，今天呢这一堂课讲点不一样的，因为最近咳嗽的特别多，尤其是就进入秋冬季以来，尤其是我们经过一段时间，大家感觉自己抵抗力都比较差，所以呢特别容易出现咳嗽。那么之前感冒发热的那个我们已经分享过了啊，大家可能在网上看过我们的视频。那这一次的话呢，想给大家分享一下咳嗽，因为咳嗽的太多了。那么咳嗽的话呢，跟感冒不一样，感冒的话你发烧，我们首先要看你出不出汗，或者说有没有怕冷怕热这样子。那咳嗽的话呢，我们主要还是从痰的角度来去分辨。当然这个会有一个小小的问题，就是小朋友你很难看到他的痰，那是3、4岁的2、3岁他不会咳痰，包括有一些我在门诊上看到7、8岁甚至10岁还不会吐痰。前2天还问一个10岁的小朋友，我说你会吐痰吗？他说不会。我说为什么？我说是不是觉得很恶心？对，他觉得痰很恶心，所以他选择直接吞下去。我说你把痰吞下去不是更恶心吗？他好像又想了一下，好像不知道怎么回答我。反正就是我现在我小曼曼才15个月，我现在已经在培训他吐痰，所以他前段时间咳嗽，咳完以后呢，我就会跟他说呸，就叫他吐痰。然后呢，有的时候我自己咳一声这样子，他也会对着我指着我说呸，他叫我把痰给吐出来啊。我觉得小朋友是有必要从小去培养他吐痰的习惯，因为痰跟口水是不一样。我们乡下就有说法，痰是一定要吐出来，不能吞下去的，口水你不要经常吐，因为口水属于津液啊，津液不是经常吐。好，那么痰的话呢，我们可以分3大种，一个呢就是黄痰，一个就是白痰，一个就是无痰。为什么先讲黄痰？而且黄痰的种类特别多。实际上我们在咳嗽的过程中是很容易见到黄痰的，尤其是感冒以后的咳嗽。这里面有几种原因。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大家现在很热症的人不少的，尤其是湿热体质的人不少，所以呢容易见到黄痰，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呢，跟我们的饮食有关系。我们现在吃的东西呢上火的多，煎炸油腻的多，这样的话呢很容易造成黄痰。第3个原因呢，实际上是大家很容易忽视掉的一个原因，就是很多人呢刚开始咳嗽的时候呢，他不怎么管，刚开始有感冒的时候他不怎么管，想要靠一身正气，想要靠自己的抵抗力去把它给消灭掉。那这个时候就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实际上等他拖到7、8天、5、6天、3、4天的时候呢，他发现搞不定了。这个时候再想要去解决这个问题的时候，实际上已经到了寒转热的这个时候了。所以呢，多数时候呢是出现了黄痰。所以大家去药店里面这个很容易去问，哎呀，我感冒了，我咳嗽了，你会发现很多都是治风热的药，原因就在这里。就很多人到这个时候，到觉得不舒服的时候，咳嗽了有痰了，他觉得哎呀要重视了，或者说按照西医的角度来讲，有黄痰了就是有细菌了，这个时候他觉得哎呀不要到时候搞到肺炎哦，那我去吃一点药吧。所以这个是第3个原因。第4个原因，某种角度来讲是属于物质。我们在刚刚开始的时候，感冒刚刚开始的时候呢，多数时候叫什么？多数我们认为还是以风寒为主的，一般都是受寒以后，或者你抵抗力下降，稍微吹一点风啊，或者是睡觉的时候没盖好被子，出现了感冒、咳嗽、发烧。但是很多人因为可能本身体质热啊，或者是这个有点发烧、有点发热，就以为是热症，所以呢，很多人习惯性用风热的药去治疗在风寒初期那个阶段，这是第一个问题。第2个问题是什么呢？很多人一旦出现了发烧、咽喉痛，这个现在自学中医的人很多，但其实自学西医的人更多。当出现这种发烧、咽喉痛，这个时候呢，他们以为是细菌感染了，马上就吃抗生素了。抗生素一上，其实按照《伤寒论》的逻辑叫什么？太阳病下治，就是用了苦寒的或者是泻下的药，在风寒的阶段用了，这个时候呢，就很容易把体表的邪气带到体内进去，这个就叫做物下，属于物质的一种。在这种物下的情况下呢，很容易把体表的邪气带到体内去，带到体内去就很容易化热，这个时候就非常容易出现咳嗽、咳热痰。所以这个第4个原因很容易被大家忽略，大家觉得哎，我都吃了抗生素了，怎么反而有黄痰呢？这就吃错了，时间吃错了如果按照西医的逻辑来讲，你出现黄痰以后有细菌了可以考虑吃一点抗生素，但是在没有黄痰，你只是一点发热、一点咽喉痛的时候，千万不要用抗生素，这是绝对是非常错误的一种使用方法。无论从中医还是西医的角度来讲，都是非常错误的。因为很多人感冒刚开始是病毒感冒，你病毒感冒用抗生素就是错误的，你就不对的其实我们国家从医生到老百姓都存在严重的抗生素滥用的问题，非常严重的这个问题。所以其实对整个环境包括我们身体的一个小环境跟整个自然界大环境都造成了非常不良的影响。
我认为这个是一个急需要去解决的一个问题。尤其是我们现在因为大家在广州，所以呢你们去看医院，因为广州的医疗太发达了，你要光三甲的中医院就10几家，你还没说西医院，你整个加起来20-30家、30-40家三甲中医院，包括各个还有2级的这个区县级的医院，很多优秀的医院，很多优秀的医生在这里，所以呢相对来说呢使用抗生素相对比较规范。但如果你去到一些县城甚至乡村，你会发现那就是野路子乱来了，说的难听点是这样子啊，各种抗生素激素就夸夸给你上啊，那很快，但是呢时间用久了之后，就是很多人的环境很多人体质就发生了变化。那我们来讲一讲，那么咳嗽如果出现黄痰会有好几种可能性的情况。第一种的话呢，我们把它叫做外寒内热，就外面实际上是还有寒的，但是内在的热已经开始有问题了。这种呢往往出现在本身就是这个经常喝酒的人，或者是本身他就有慢阻肺的或者是本身就有哮喘，他本身就容易有内热痰热的人，那这个时候呢加上外在的风寒一闭阻以后呢，它化热更厉害了，它就出现了这种我们所说的外寒内热这种情况啊。按照我们方剂学的角度来讲啊，优先选择就是有点像定喘汤的这个逻辑了啊，就外在又要去解表，内在又要去清热啊，这样的一个逻辑。但是呢其实呢也有人呢在感冒的后面的阶段仍然还有一点怕冷或者是不怕冷的情况下呢，他可能也会出现这种咳嗽痰多啊，有黄痰啊，甚至带一点点喘，有点气急的这种状态啊。那这个时候呢麻杏石甘汤呢其实也可以用得上，尤其是在吃完退烧药以后，不管是中药的还是西药的退烧药之后，那么进入到第2个阶段啊，这个实际上呢严谨一点来说呢，麻杏石甘汤还是放在第2个阶段会更加的好一些啊。定喘汤的话呢其实老百姓自己用其实概率不大，一般都是我们医生通过辩证之后去使用啊，用在外寒或者叫做我们现在形象一点的描述叫什么寒包火的这种状态，外寒内热的状态，要这定喘汤。心肺消炎丸是它有点接近的这个中成药啊，但这种情况的话呢，我的建议呢还是上医院看医生会比较好一点。这个是定喘汤呢，如果我们从6经辩证的角度来讲呢，是属于太阳有寒阳明有热，而麻杏石甘汤呢可能是太阳有热，那个阳明也有热啊，这样简单的一个分法啊，这个可能不是非常的准确。定喘汤呢相对来说对于普通群众来说呢，可能用的概率会没那么大，但是麻杏石甘汤在这个痰热，在热痰热咳的这个情况下呢，就用的比较多了。黄痰这个痰可能是黄的啊，可能是黏的，也可能比较多，当然也可能不多啊，也可能不多，因为麻杏石甘汤呢它是以热咳为主，那么并不一定说一定要痰很多啊，不一定要痰热很多啊，可能会出现发烧啊，可能38度，这个时候呢按照原文的说法叫做身无大热，就它其实可能这个时候已经没有很高的这个体温了，因为多数时候这个时候已经用过退烧药，中药的退烧药或者是西药的退烧药，对吧？什么布洛芬啊，或者是你给他用了什么小柴胡啊，或者是葛根汤啊之类的，你给他退过烧了以后呢，还有一点点发烧，但这个时候已经开始有出汗了，发过汗了。这个出汗呢，指的是目前在出汗，或者已经发过汗，已经出过汗了，退过烧了，那么可能还会出现这个喘。原文的说法叫做汗出而喘嘛，汗出而喘，身无大热。那这个时候呢，实际上已经按照6经的角度，它已经进入到阳明了，那么就出现口干唇红，你会看到这个，尤其是小朋友那个嘴唇非常的红啊，鲜红啊，艳红，甚至有点红到有点发紫的这种状态啊，那么就指向麻杏石甘汤的这样的一个使用的逻辑。麻杏石甘汤的麻黄、杏仁、甘草，这个是3奥汤，在3奥汤的基础上呢，加上石膏去清热啊，在止咳的基础上加上去清热啊，就是麻杏石甘汤这样一个逻辑。那么我们临床上呢用的也不少啊，但是呢麻杏石甘汤呢，说实话呢，我们在临床上用一般一次也就开个1剂2剂啊，因为这个宣肺还是比较厉害，一下子不要开的太多啊，麻黄宣肺呢也不要用的太久啊，它对应的中成药就很多了啊，麻杏石甘合剂、小儿麻甘颗粒啊，这个麻杏止咳糖浆，包括极致糖浆，其实也是在麻杏石甘汤的基础上做了一个调整的，那么挺多的。当然还有2个中成药我没有写上去啊，因为那2个中成药太猛了啊，这个小儿可喘灵颗粒还是胶囊还是口服液啊，那个药太猛了，加的太多了。小朋友的话呢，真的是偶尔吃一吃啊，不要经常吃啊，力量太大啊。这个是在咳嗽，或者叫做风热咳嗽，或者叫风温咳嗽，或者叫按照《伤寒论》的角度来讲，叫做太阳阳明合并啊，偏重一点的情况下呢，就是用这个麻杏石甘汤。当然还有一些人呢，他风温初起，或者叫做到了后世说的这个温病学，叫做温热啊，就是还在这个未分的时候呢，那么头痛、咽痛、口干、低烧为主，就是说它是以热为主的，也就是现在所说的常说的风热感冒。在风热感冒的阶段有咳嗽啊，可能有点黄痰的这个情况呢，那么可以考虑用
银翘散，银翘散主上焦科嘛，方剂背方歌的时候都背过的啊。那么头痛、咽痛、口干低烧啊，这个用银翘散是可以的。那么银翘解毒片啊，反正我自己的体会来看，小朋友也好，大人也好啊，感冒初期可能小朋友相对会多见一点点，感冒初期就见到热症的，可能相对会多见一点点。但是大人的话呢，其实比较少见啊，但也有啊。所以呢，在感冒初期的阶段用这个银翘散是可以的啊。银翘散对应的中成药在这里啊，银翘解毒片。那么银翘解毒片是它的中成药，还有就是银翘解毒颗粒，还有另外一个大家需要注意的就是在这里有一个中成药叫维 C 银翘片，吃过吧？用过吧？我不太建议用这个，因为听名字好像很好，对吧？又加了维 C 在里面，感冒不是要补充维 C 吗？但是维 C 银翘片同时又加了2味西药在里面，2味西药在里面是啥？对乙酰氨基酚，还有一个阿莫西林，不是阿莫西林，一个是马来酸氯苯那敏，一个是对乙酰氨基酚啊。我个人就是非常不喜欢这种中西合并我非常不太喜欢，就是我们有的时候可以在有选择的情况下联合去使用一些中药跟西药，但是呢我不太喜欢这个一起。还有一个中成药叫感冒灵，感冒灵也是中药跟西药怼在一起的，我个人不太喜欢这样用。包括消可丸啊，这个当然跟治感冒没关系，消可丸也是这样子的，这我不太喜欢这样用，因为其实很容易会造成过度用药。过度用药的情况下呢，其实对人的一个是肝肾的容易出问题啊，另外一个呢，其实你很难去，如果没治好，你后面很难去辩证。所以我不太建议用这种中西合璧的方式啊，那这是个人观点啊，厂家不要来告我啊。纯学术分享啊，这个是从重到轻的这样一个过程。那如果到了感冒到了后面的阶段啊，如果他只有咳嗽，其他的症状不明显，但是呢这个咳嗽是稍微偏热一点点的，可能稍微有点口干啊，舌头薄薄的，舌苔有一点点黄啊，这个舌头是本身是偏红的啊，这种在小朋友里面是不少见的，因为小朋友体质多数还是偏热多一点啊，也有寒啊，但偏热多一点。小朋友阳气旺嘛，那这个时候呢就可以考虑吃桑菊饮了啊。桑菊饮呢就是按照吴鞠通的说法叫辛凉清剂嘛，辛凉清剂、辛凉平剂，这个叫重剂嘛。桑菊饮就是到了清剂的情况下啊，或者说呢，风热感冒初期症状很轻的情况下啊，稍微有点点咳嗽，那么用桑菊饮、桑菊感冒片、桑菊感冒冲剂啊、颗粒啊啥的啊，那这个是可以的啊。那这个是我经常也用来给一些小朋友咳嗽用来收尾。但前提是偏热，治到后面只有一点点咳嗽了，也没其他的，痰也不多，可能会偏黄一点点，但是不多啊，稍微有点口渴，那么用桑菊饮就行了。那么这个是偏热或者叫偏风热的这样一个简单的一个分层。那么还有一些呢，就是感冒初期。就是有寒热往来，有怕冷发烧，寒热往来，有口苦纳差，这个就是出现少阳症的情况了。一感冒没什么胃口，可能就是还有那其他几个症状了，对吧？寒热往来，胸胁苦满啊，这个口苦咽干目眩等等等等啊，有这几个啊，头晕目眩的啊，那么这个就有少阳症的表现。但是在少阳症的基础上啊，如果单纯只是这样的少阳症，没有什么咳嗽、黄痰这些呢，那你用小柴胡汤就可以了。但如果说呢，你有这个咳嗽、咽喉痛，同时又有一点黄痰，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说明有点像少阳病结合上了阳明气愤的病，或者说呢这个它有一定的热症了。那这个时候呢，如果我们开处方的话呢，我们有一些简单的一个组合，就是小柴胡加银翘散啊，你可以这样去使用。当然还有一种用法是什么呢？就是小柴胡加桔梗石膏汤，这个是日本汉方医家比较常用的一个组合，就是在小柴胡的基础上呢加上桔梗跟石膏啊，也是一个效果挺好的一个组合啊。但是因为这个没有中成药可以用嘛，那我们就这个比较简单一点，就是小柴胡加银翘散的这样一个组合也是挺不错的，尤其是对于一些本身体质比较虚的人，那么包括他可能脾胃也不太好，平时呢就胃口也不是特别好的，一感冒以后就整个人完全没有胃口了，这个时候单纯用银翘散可能对他的脾胃会有一些影响，那么用上小柴胡，它有搭配上这个扶正祛邪的逻辑呢，会更好一些。小柴胡加银翘散也是一个挺不错的组合，小柴胡某种角度来讲有点百搭，因为跟其他的也可以搭在一起。如果我们简单一点归纳总结，就是在早期风热感冒咳嗽有黄痰的基础上，伴有少阳症的表现，口苦咽干目眩脉弦啊这些表现啊，咽喉干啊，嘴巴苦啊，头晕啊，目眩啊等等，眼睛有这个眼屎多等等啊，这些可以加上小柴胡颗粒啊，会比较好一点。那么接下来两个呢，就是咳嗽同时伴有便秘的这种，尤其在小朋友里面非常的常见。很多小朋友因为现在大家这个好吃的东西多了，蔬菜就不爱吃了，粗粮就更别说了。我小时候吃番薯长大的，因为没有大米给你吃，你吃番薯长大的，吃番薯长大的小朋友很少会说便秘的。我小时候最喜欢吃的饭是什么？番薯粥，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就是我奶奶会给我做那种白菜饭，就白菜
加米饭，可能稍微加一点点猪油，那时候猪油很贵了，或者是就加点盐就这么吃，很好吃。你吃这种饭怎么会便秘呢？不会便秘。但是现在孩子呢，零食又多啊，蔬菜又不吃，粗粮是猪吃的，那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就是小孩子便秘的特别多啊，再加上这个平时可能这个经常感冒啊或者什么的，又没有注意好管理好自己的脾胃，那就出现便秘了。那么便秘又伴有咳嗽又有黄痰，那么就是出现这种情况，就是我们叫做内在有积滞，或者本身这个小朋友有积食，有这个口臭，有这个烦躁，晚上睡觉一头的汗啊，或者是翻来滚去啊，时不时又说肚子痛啊，这种情况呢，那么我们叫做内在有积滞了啊，有便秘了啊。当然你也可以按六经的角度来说，有阳明病了。那这个时候呢，又结合上有这个咳嗽黄痰，那么我们就要去分辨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呢，有怕冷这些感冒的这个现象，怕冷啊，或者是有点发烧啊，或者是有点头痛啊，这一些咽喉痛啊，这一些感冒的表现。或者呢，这个小朋友呢，他经常感冒，动不动就感冒，动不动就咳嗽。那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叫做表虚里积，就是体表又虚啊。有这个虚呢，有两个意思，一个呢就是确实虚，这个经常感冒，这是确实虚；另外一个呢有出汗，就是我们所说太阳表虚的这个虚啊，有出汗，不是没有出汗的啊。那么这种情况下呢，可以用到桂枝加大黄汤。这个表虚里积，桂枝加大黄汤，有大黄去通便，又有桂枝汤作为一个可以简单来讲可以叫辛温解表，或者是叫做它本身有保护脾胃的这个作用。所以呢，你用桂枝加大黄汤，你不用看到大黄说哇，这个孩子这么小就要给我用大黄，其实有桂枝汤做打底，它大黄对你的脾胃根本起不到一点点伤害的作用，所以其实是可以放心用的。那么我之前也给一个小朋友看病，因为他有积滞，然后呢整个人又很弱啊，又吃不下饭，又这个很瘦小，发育不良。他孩子妈妈找我看啊，我就给他用桂枝加大黄汤。他看到大黄他就很害怕，说哎呀，我宝宝这么小，你给我用大黄，我本来就这么瘦，你还给我用大黄，越拉越厉害，越拉越瘦的，到时候给我孩子拉坏了。那后面他就不太敢再找我看了，他觉得我用药太猛了。实际上桂枝加大黄汤有桂枝汤打底，你一点点大黄根本不会起到太多的这个伤害的作用，它反而是这种小朋友，如果你不把它里面的机制给它拉掉的话，他永远吸收不了，他的脾胃永远没有办法去运化。因为我们始终在讲脾升胃降，脾升胃降，你胃不降，你脾怎么升呢？脾不升的话，你的脾这个气不升起来，它怎么运化？它怎么吸收更好的营养呢？所以有垃圾的情况下，一定要去垃圾，把肚子里面的东西先给它排掉啊。当然，有些时候我们在临床上呢也要变通一下。那孩子妈妈怕大黄怎么办呢？换成玄参，换成瓜蒌子，换成这些相对比较的温和，但是同时又能够起到一个一定的这个通下作用的啊，让它把这个垃圾排一排啊。实在不行怎么办呢？给它换成我们的益生元，益生元甜甜的，又比较好吃，它实际上也能够起到一定的这个通便的作用。你就这样去搞，或者说那你没办法了，可能有些孩子他也觉得药苦不好吃，那你给他吃山楂麦芽饮，山楂麦芽它先消食嘛，先消食完了再给他慢慢后面用什么小建中汤啊，或者是四神膏之类的，慢慢把他脾胃给他培补出来，只能这样子去做妥协了啊。但是桂枝加大黄汤呢，确实是有非常好的效果，对于这种表虚又有便秘又特别容易便秘特别容易感冒的啊，因为实际上是没有专门的中成药，我们只能去模拟用这个桂枝颗粒加这个麻仁软胶囊，或者是桂枝颗粒加这个玄麦干结颗粒的这样的一个逻辑。因为玄麦干结颗粒它有玄参麦冬啊，这些它也能够起到一定的这个清热通便的这个作用啊，也是可以的。就像我们前面所说的把大黄改成玄参这样一个逻辑，这样的组合是可以的啊。那么另外一种呢，就是它有便秘但是有咳嗽啊，也有黄痰，当然这个时候黄痰也不一定黄痰啊，它可能是白痰或者是黏痰或者是干咳啊，没什么痰。但是这种情况下呢，它没有什么感冒的表现啊，没有什么怕冷啊头痛啊这些，它就是单纯的咳嗽加上便秘啊，可能有口臭啊肚子胀啊，胃口可能特别好也可能特别不好啊，胃口特别好跟特别不好都可能是积食啊，积食产生内热，它就会胃口特别好，积食如果堵在这里不通了，它就会胃口不好啊，都有可能的啊。来看它的舌苔，它舌头中后部的那个舌苔特别腻，舌尖又说比较红的，就是现在很多宝妈说的，是不是草莓舌啊？前面舌尖红红的没有舌苔，后面的舌苔又很厚，这种多数是积食了啊。那这个情况下呢，我们可以用麻子仁丸或者是玄麦秸秆汤了，就是去把它通一通啊。当然玄麦秸秆汤的话呢，它其实相对更多啊，更适合燥咳，更适合燥咳多一些啊，就是有咽干口燥的，舌苔也不是那么厚腻的，因为它毕竟是有养阴的东西为主的啊，玄参跟麦冬啊，它一定有一定养阴的作用啊。简单一点呢，如果是舌苔是比较厚的，那么用麻子仁丸是可以的啊。麻子仁丸呢，我经常用在小朋友身上，这个当然会力量会大一些，但是呢，它对于这种有积滞的小朋友啊，用麻子仁丸去给它通一通，效果会很好啊。不只是咳嗽，包括扁桃体肿大、腺样体肥大、打呼的那些小朋友，用麻子仁丸我们也治过不少啊，甚至我们之前还用过更猛的三黄泻心汤啊，直接去给它泻火啊，这更猛。麻子仁丸呢，效果还是很好的。孩子啊，当然这个时候啊，
我们说没有感冒表现，其实如果他有感冒的表现，但是没有怕冷那些，他是以实症为主的，就是热、发烧、口臭、口唇又是全部都是红的，整体都是实症的，也可以直接用麻子仁丸，哪怕他是有发热的啊。当然这个时候呢，如果你担心的话呢，可以稍微给他加一点点解表。对于小朋友来说，小朋友在便秘的阶段，他发烧，其实这个时候一定要通大便的，他大便一通就会烧就会退下来。但是稳妥一点的话呢，我们就不用麻子仁丸，因为麻子仁丸它没有解表的东西。稳妥一点的话，我们换成大柴胡汤，大柴胡汤就会好很多，它又有解表的，又有这个通下的，相当于既有外在的表的这个热，又有内在的阳明的热啊。那么用大柴胡汤换成大柴胡汤啊，但是大柴胡汤呢通常不伴有咳嗽，所以呢我们就没有专门去讲啊。伴有咳嗽啊，可能桂枝加大黄汤啊，那原则上也不是不可以，只要它有少阳症加上便秘又有发烧咳嗽啊，大柴胡汤当然也是可以用的啊。那么这个是伴有便秘的两种情况，还有一种就是已经进入到有点像肺炎的阶段了，已经进入到西医所说的细菌感染的这个阶段了，痰很多。黄的、腥臭的，甚至有些有铁锈味的，因为它可能也带有一点点血了。那么还有呢，就是甚至有一些痰是什么？是青绿色的，那就是很典型的，就是按照西医的角度来讲，细菌感染了。那这个时候呢，可能还有胸痛、胸口痛，或者是胃口痛，心下的位置。伤寒论的角度叫心下，小结胸病正在心下，按之则痛，就是小陷胸汤的逻辑了。这个呢，就痰热就比较厉害了，而且这种呢，往往出现在哪一些人身上呢？就是感冒一开始就开始吃各种抗生素的人，误下的人特别容易进入到这个阶段，在表的邪气，你不往外去推它，反而用这种寒凉的药，一泻完以后呢，邪气你泻完以后，你中焦就空了，那邪气不看哪里有空，它的哪里钻进来了，就是邪气就是这样的，歪门邪道就肯定是钻空子的嘛，你哪里虚它就往哪里钻，一泻这里空了，它就跑进来了，跑进来以后呢，它在里面就开始这里敲敲那里打打，那你就开始就出现大量的这个痰液啊，这还会有疼痛啊。那么这个时候呢，往往呢，我个人的习惯呢是用千金尾净汤加小陷胸汤去治疗它。小陷胸汤呢治疗这种痰热结在这里的又有一点胸痛或者是心下疼痛的这种症状呢，它的效果是很好的。黄连我们说过拌黄瓜，小陷胸汤拌黄瓜，黄连半夏瓜蒌，黄连半夏瓜蒌其实黄连是可以不用分上中下焦的，黄连是全身的热都清，半夏也一样，半夏是不分什么中焦上焦下焦的，全身的痰它都化瓜蒌也类似的道理，所以这三个组合呢，其实是全身的痰热它都可以化。那么用小陷胸汤再加上千金尾净汤，尾净汤呢就是芦根、薏仁、桃仁跟这个冬瓜子它原来是治疗肺痈的，就肺脓疡就化脓了，但是呢我们未必说到那个阶段才可以用嘛，你尾净汤这个化脓的逻辑也是因为痰热侵犯了这个肺嘛，所以它导致的这种化脓所以呢这种严重的痰热的这个情况呢，那么用千金尾净汤跟小陷胸汤那么可以模仿一下，就是什么清肺化痰丸加鲜猪利口服液因为它这个没有专门的中成药的那么可以用这个组合去模仿出它的这个中成药的组合，模仿出它的这样的一个效果那这种的话呢，就肯定是纯热症的了，这种纯热症，而且是没有虚症，整个人很实很难受有可能有发烧，也可能没有发烧，整个人嘴唇是红的，舌头一伸出来，哇，很黄很腻这个痰也是很多很腻的这种状态那么用千金尾净汤加小陷胸汤。还有一种呢是什么呢？它主要是咳的剧烈它这个痰呢可能不是特别的多，但是它咳的特别的剧烈，痰有是黄的，而且呢同时有胸闷有喘，那么甚至有这个眼睛好像咳掉出来的这种感觉。在这个伤寒论里面的原文叫什么？目如脱状，就是眼睛好像要脱落出来这样的感觉那这是咳得很厉害了。金匮要略的这个咳嗽上气那一篇里面就用到了月碧加半夏汤。那这个呢主要是我们内部学习因为中成药很难找几乎找不到这个中成药的这个病呢就类似于现在西医叫什么慢阻肺，咳得很厉害，而且常年的咳，一受寒就咳，或者是肺心病包括肺气肿这些的情况的话呢，那没有中成药了。你如果咳到这种情况，你还想用中成药去解决，有点太单纯最好还是这个找中医可能要开方了去专门去治疗它。我们的意思不是说中成药不好，而是说这个时候不要单纯靠自己去解决了，最好找医生去解决会好一些，开药方也好，哪怕是甚至有些时候这种情况出现胸闷而喘它很容易就是出现现在西医所说的低阳血症低阳血症这个情况呢还是比较危险的，甚至有些人咳到这个嘴唇都发紫了，就很明显就缺氧了。那这个时候呢这个该吸氧还是要吸氧，对吧？这吸氧的手段不一定是西医才能用中医也可以用寇咳网我亦可亡就是这个逻辑科技的发展是人类共享不是西医独有的。还有一种情况比较特殊的感冒到了后期了，5、6天、7、8天了，有一点点咳嗽但是这个咳嗽不是说我主观想咳嗽，而是我喉咙好像有点痰，想要把它咳出来，这种咳嗽，而这个痰呢又是稍微带一点点黄的，或者说呢它原来这个痰呢是白的是清晰的，但是到后面呢尾巴这里呢好像变黄了，但是呢量不是很多，也没有其他的不舒服什么胸痛头
头痛啊、发烧啊、口干啊这些不舒服都没有啊。实际上呢，这个时候已经是快要好了。有些时候啊，这咳嗽在尾巴的时候呢，它会稍微有一点点转热。为什么会转热呢？阳气恢复了，身体的阳气恢复了以后啊，这个可能会有一点点这个带一点点黄痰啊，不是很厉害，也没有其他什么不舒服啊。那这个时候呢，不要再用大量的这个什么清热药夸搞上去了，因为本身阳气刚刚恢复，抵抗力刚刚恢复，是比较弱的状态。你这个时候寒凉的药再一下去啊，又把问题又搞复杂了。这个时候呢，就多喝点水啊，或者饮食清淡一点就行了。这个时候呢，当然不要劳累。小朋友的话呢，这个时候刚刚好，不要着急去上学。一去上学，或者感冒了，又感染了。因为现在这个阶段，就孩子就反复的，你传染我，我传染你啊，又去那个了啊。这个时候我觉得有些时候还是要这个少上一天课没关系的啊。当然也可以适当吃一点点润肺的，加味枇杷膏啊，川贝枇杷膏，稍微给它润一润就行了啊，不要用太多寒凉的东西。太多寒凉的东西是不好。一个简单的食疗呢，针对这种黄痰、热痰的，那就是川贝炖雪梨了啊。但是这么推荐呢，其实有点不太厚道。为什么？川贝太贵，一克川贝有些贵的10多块钱，你一次不得搞个2、3克下去？就你雪梨不值钱，但是你这个川贝呢，一顿食疗还是30、40块钱啊。现在川贝确实贵啊。那但是呢，确实好用，没办法，就先推荐给大家简单的试一试啊。你们炖过没有？川贝炖雪梨试过没有？就是你最好把它打烂一点，因为它是整颗的，长得有点像薏米，你不把它打碎的话，它那个其实那个你在炖雪梨的过程中，炖的过程中是很难出那个味道，甚至有些时候让人怎么吃呢？就是直接剁成像粉一样，然后呢，你那个雪梨不是炖好了，用雪梨汤把那个川贝粉直接给它吞下去，生的川贝也可以。那这个确实太贵了，你不吃下去好像有点浪费，反正可以这样子来做那个啊。好，那这个是黄痰的啊，大概黄痰就这些，可能还有一些我漏掉的，因为这个临床太复杂了，包括可能还有一种就是我们之前讲过的奔豚汤的一种，奔豚汤导致的咳嗽啊，肝火上逆导致的咳嗽，肝火犯肺啊，但其实也有啊，但是这个时候呢，自己判断很难判断，那就搞不定，还是上医院啊。我们自己去给这个病人去诊断的时候呢，有一种奔豚汤的咳嗽，就是脉很弦，平时脾气很急躁，而且的话呢，一着急说话的时候呢，就肝火就冲上来呢，就拼命咳啊，一咳就咳10几声、20几声啊。那这种情况下呢，又整个人又口苦，有很典型的有肝火的这个咳嗽的情况。这个时候伴有咳嗽的话呢，可以用奔豚汤。奔豚为什么叫奔豚汤呢？就是好像有小猪在你这个肚子里边在奔跑，往上一冲你就要咳嗽啊，就这种感觉。那当然你如果不用奔豚汤的话呢，也可以用类似于像丹栀逍遥丸之类的，或者是龙胆泻肝丸啊，这龙胆泻肝丸就猛一点啊，就猛一点。那奔豚汤啊，24年春天的时候用的比较多，因为春季是肝气生发的时候，有些生发过度，那就会出现咳嗽啊，那咳嗽，那这种情况的话呢，那用奔豚汤确实效果还是挺可以的啊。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我们就不多说了啊。